国师预言，我会在第3次怀孕生下气运之子，祝霍昭云一统中原。霍昭云等不及，2次给我灌下红花，破我成宠。帐中，霍昭云吻去我的眼泪。阿音，等我夺下这江山，定与你共享。当我临盆在即，美貌不在，霍昭云却在大帐与10数名花魁同乐，他们的容貌至少都与我有3分相似。我套了国师徒弟的话，才知生下孩子后，我就会油尽灯枯而亡。霍昭云舍不得我，所以提前寻好了替身。我不想死，只能亲手送走这最后一个孩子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面前的汤药早已冷却，我正要端起喝了，霍昭云闯进帐子，掀翻了案桌。他一把扯住我的发髻，目露凶光。是你剪了鸾儿的头发？联姻，本王从前不知，你竟是这么个妒妇。鸾儿是此次进营的花魁中最像我的一个，尤其那头乌黑的发，如锦缎般，让霍昭云爱不释手，时时握在手中把玩。我才刚剪去鸾儿的头发，霍昭云就急着与我算账。他天生力大，对我又并未收敛。此刻，我强忍着锥心的疼痛，看着他，不退半步。他冲撞本王后，不该罚吗？妾身必须提醒王上，这里是军营，不是侠妓之处。见霍昭云怒意更盛，我淡淡给他泼了盆凉水。王上别忘了，此处距前线也不过100里，若混进细作，岂非让大业前功尽弃？提到大业，霍昭云面色不由一缓。他终于想起来，他的野心还要靠我腹中孩儿成全。霍昭云松开手，帮我扶正发髻后，拿出一只绿玉的簪子，插入发间。这玉跟阿音当真是绝配。他话音里全是爱意，可眸中的嫌弃却藏也藏不住。短短2年，我经历2次堕胎，现在又几乎被腹中孩子稀释干净。如今皮肤有了褶子，鬓边也多出白发，年20的芳华之龄，身上却散发着老妪的馊味。我才一伸手，霍昭云下意识要躲，我顶着霍昭云无言的抗拒，从他襟口扯出一方碧色双鱼细枣肚兜。王上贴身带着妾身的小衣，这里还绣着妾身闺名，若叫旁人看见，还不知如何议论。这是我亲手所绣，霍昭云甚是喜欢，哪怕做着最亲密的事时，也不许我脱下来。所以刚才在大帐外看到这肚兜穿在鸾儿身上时，我不免气怒，才命人剪了他的头发。不等我点名，霍昭云已心虚地转移话题。他指着地上破碎的药碗，这次的担忧并未作假。今日安胎药不是送过了，安英哥怎么又在喝药？可是腹中孩子出了什么问题？见霍昭云向我腹间摸来，我假意对镜梳妆，转身避开。没什么，不过是日常助眠的药物。霍昭云明显松了一口气。许是听大夫说我就这几日生产，霍昭云难得在我帐内多留了一会儿。他命人收拾好帐内，歪在榻上下棋。当婢女重新熬了汤药端进来，霍昭云翻身而起。气运之子的事，现如今也不是什么秘密，就怕有人不怀好意，打本王孩子的主意。稳妥起见，这几天的药还是都请大夫验过再喝吧。我手指微僵，若让霍昭云发现这药会害死腹中孩子，还不定生出怎样的风波来。正要寻个由头拒绝，帐外来人禀告，听到鸾儿因断发之辱闹着要上吊。霍昭云再也顾不得什么，披上外袍匆匆而去。被他重重搁在桌上的药碗，汤药已洒出大半来。我闭了闭眼，停顿半晌，才吩咐婢女再熬一碗来。霍昭云盘踞黄河以北，与南边的秦王分庭相抗。这药，或者说是药蛊，便是秦王的细作送来的。那细作怕我疑心，解释得很详细。此蛊不会伤及我性命，也不会立刻杀死腹中胎儿，仅仅是推迟发动，待气血重新回归母体，我便会诞下死胎。若非蛊医，寻常大夫应不会发现异常。药蛊入体才1炷香的功夫，我全身如遭针刺之刑，疼痛难忍，从床上滚下来时磕破了额头。细作也提到过这种情况，只需用盐胡索和川芎熬煮，喝下便可止痛。婢女将我扶上床，急忙去寻大夫配药。可我等了1个多时辰，也不见他回来。
直至听见守帐的侍卫闲谈，才知跟了我多年、忠心耿耿的婢女刚被霍昭云杖杀。整座军营，我看现在最不能惹的就是那位栾儿姑娘，连王后的婢女惹她不快，都被王上处置了。我刚才去看了，整个下半身都被打成肉泥。啧，我在战场出生入死多年，也没多少比这血腥的场面。没办法，英雄难过美人关，就连我经过王上帐外，听得栾儿姑娘几声呻吟，都觉得身上燥热。咱们王后已经老了。你胡说什么？王后才不过双10之年。我靠着软枕，冷汗淋漓。比起此刻的心疼，身体上的剧痛已让我感到麻木。栾儿自杀未果，勒哑了嗓子。霍昭云拘着所有大夫，就为了给栾儿配一副不苦的润嗓药膳。婢女寻去，自然不敢直说我的情况。她最是懂礼节，知进退，明知栾儿被霍昭云捧在掌心，断然不会莽撞。霍昭云定然误会我，又像从前那般，借着怀孕博取她的关注。杖杀婢女，不过是给我个提醒。于公，他是王上；于私，他是夫君。我只能事事顺他心意，不能违逆。霍昭云，他再不是当年那个立誓斩尽天下豪杰，完成大一统的少年，也不再是我的英雄。夜里寒凉，我一刻也不想待在帐中，披上斗篷，准备回王城。但守营士兵提前得了吩咐，任何人不得进出。就算我拿出霍昭云的令牌，也不行。王后，请回帐歇息，切莫为难属下了。兵长用词谦逊，但态度倨傲。这营中消息传得快，想来他们都知道，我这个王后已如昨日黄花。我存在的最后意义，就是生下腹中孩子，扭转当前不利的战局。不过，我该庆幸自己还有这一张牌可用。本宫小憩梦见了胎神娘娘，她告诉本宫这营中多戾气，会冲撞腹中孩。今夜本宫必须回王城，否则孩子出了事，王上怪罪下来，本宫担不起。你能吗？见我沉着脸，双手扶着腹部，兵长再不敢擅专，立马派人禀告霍昭云。回禀的人说，让我们先等着。霍昭云一时半会儿还过不来，他在栾儿那帐内刚叫了第3次水。我等了一个时辰，沉重的身子摇摇欲坠。倏尔，有双炽热的手托住我的手臂。霍昭云裹着狐裘，发丝微湿，身上残留的淫靡之味尚未褪去。怎得让王后站在这等？你们眼瞎了吗？他将被打扰的怒气发泄在无辜兵士身上，连同兵长一同被拉下去军法处置。霍昭云低头看我时，余怒未消，眉眼间都是不耐。阿阴，为何非要今夜走，不能等白日？妾身无意打扰王上，实在是担忧腹中孩子在营中被冲撞。此时我眉眼低顺，还冲霍昭云一礼，他不由面露狐疑。毕竟就在几个时辰前，我还争风吃醋，剪了他心头肉栾姑娘的头发。他气冲冲而来，只怕以为我因婢女的死，故意与他作对。从前霍昭云让我留在王城，我是百般不愿。离开他1日，我便寝食不宁。如今怎么愿意回去了？思绪再三，霍昭云决定同我一道回王城。因为久战不下，他无奈与秦王签订了停战休整协议。眼下霍昭云只等我腹中孩儿落地，发动奇袭，一统南北。当王上专属的6驾马车停在面前，我无视霍昭云伸出的手，踩着凳子稳稳上车。拉开车帘，看到内里已坐着一人时，我愣了下。你怎么在这？栾儿用假髻遮掩，已看不出刚才被剪掉头发的半分狼狈。是本王要带栾儿一起回王城，你如今大着肚子不方便，王城的后宫又空置，本王身边总要有人服侍。霍昭云进来，撑腰意味明显。他毫不避讳地将栾儿揽在怀里，吩咐出营。车内昏暗，但偶尔照进来的月光，还是让我看到栾儿泛红的耳尖以及那对摇晃的玉裆。雕工精湛的羽里宛若活了过来。更难得用的碧玉毫无杂质，跟我发间的簪子应当出自同一块料子。栾儿明显也发现了，不等我开口，娇嗔起来。王上既然把簪子送给王后，为何骗奴家是丢了，害奴家伤心？见霍昭云面色尴尬，我拔掉发间簪子，递到栾儿面前。栾儿姑娘喜欢，给你便是，跟你耳上的玉当正好凑一对。
霍昭云见他给的簪子被我随意送出，好像什么不值钱的玩意，立时皱了眉头。阿音，你眼里越发没有我这个王上了，谁准你将本王送的东西转送给旁人？是啊，换作从前，我总是最崇敬爱慕霍昭云的那个，就连他用旧的发带都被我缠在万间多年。霍昭云说，他爱极了我情动时被发带蒙住双眼的样子，看不到我发红时如兔子般让人心软的眼睛，霍昭云就可以肆无忌惮把他想做的都做一遍。而如今那根带子系在鸾儿腕间，分明是他霍昭云一件一件夺走了原本属于我的东西，也包括他自己。我也受够了他的猜疑试探，索性直言，妾身不喜夺人所好。这簪子王上原本也不是要送给妾身的，现下只是物归原主。霍昭云被我用话堵住，眼眸越发阴郁。见我识趣，鸾儿露出一丝得意，伸手接过簪子。到底是王后心胸宽广，不与我这小女子一般见识。那奴就笑纳了，只是奴还有一事请教。说着话，鸾儿拉起衣袖，丰盈的手臂上还带着点点红痕。奴手笨，王上送给奴的这根发带总也系不紧，若脱落遗失，王上必然要治罪。听说这发带原是王后之物，不知王后娘娘是否愿意教一教奴？我垂在身侧的双手微微颤抖，但很快我就调匀了呼吸，在霍昭云不可置信的目光中，将发带牢牢系在鸾儿腕间。鸾儿姑娘聪慧，应该一学就会，只是姑娘应该明白，有些东西系得越紧，反倒失去地更快。霍昭云亲征3年，王城内的工人早就换过一批。他不满我在路上的态度，竟堂而皇之地将王后的鸾凤殿指给鸾儿住。而我被送到偏远的碎雪斋，霍昭云说此处僻静，宜养胎。才一踏入，扑面而来的湿冷，竟连过冬的炭火都没有。事后的工人也不够名册上半数。这高墙内的人素来捧高踩低，霍昭云分明是等着我向他低头，祈求恩宠。许是要鼓起笑，气血回流，我并不如日前那般怕冷，但深宫寂寞，犹需排解。我命工人去鸾凤殿取回我的玉琵琶。据我所知，鸾儿细腰善舞，应当用不上这把琴。我没等到琴，却等来霍昭云口谕，传我去鸾凤殿。这样远的一段路，莫说是凤辇，寻常不辇镜也未给我备下。快点吧，娘娘，王上等着呢。若是扰了王上的兴致，咱家可吃罪不起。这内侍就代表了霍昭云的态度，我知道今日这遭怎么都躲不过了。等我步行走到鸾凤殿，双腿酸软到迈门槛时，险些摔倒。霍昭云着玄色长服，靠在榻上，惊到起身。鸾儿比他快一步，上前搀住我。王后娘娘一路走来，必然辛苦，都怪奴近日时常梦魇。王上说鸾凤殿风水最正，能压邪气，才与奴小住。王后娘娘若是心里不痛快，就罚奴吧。我还什么话都没说，鸾儿就重重跪在地上，委屈巴巴的样子，好叫霍昭云心疼。放肆！这鸾凤殿是本王允你住的，你且安心住着，何人胆敢有意见？王后也不行。再说，本王已封你为鸾妃，再不是任人轻贱的奴婢，今后特许你不用对王后请安行礼。鸾儿被霍昭云拉起，顺势就扑在他怀里。而霍昭云说这番话时，眼神却一直停在我面上。来的这样迟，是本王骄纵的你不知天高地厚。回头抄写女则女戒百遍，王后以后要把恪守本分刻在骨子里。今日还有一事，鸾儿对宫内乐师不满意，他最仰慕王后的琵琶，不如王后就为鸾儿的新舞伴奏一曲。鸾凤殿被熏得暖烘烘，但我脸上的寒霜丝毫未退。让妻给妾室伴奏，霍昭云当真是荒唐过了头。妾身子不适，恕妾身不能与王上和鸾妃同乐了。当面忤逆，让霍昭云脸色铁青。鸾儿也趁机火上浇油。是呢，王后姐姐还怀着身孕，妾身怎配如此劳累姐姐？霍昭云冷哼一声，紧接着说出的话像把尖刀刺入我的胸口。又不是第一次怀孕，还如此娇柔造作。今日这琴，王后不弹也得弹，否则这伺候不利的罪名就够碎雪斋所有工人掉脑袋了。留在碎雪斋伺候的工人
大多都是老实本分的，这些日子也还算尽心，万不能让他们受我连累。我紧攥的拳头缓缓松开，再看向霍朝云，已然平静许多。既然栾妃妹妹抬举，那本宫就献丑了。我抱起那柄玉琵琶，玉质虽润，但当中一道红色裂痕却让人无法忽视。当琴音响起，做好狐女扮相的鸾儿立马发现不对。王上，这不是妾身要的。你闭嘴！却被霍朝云冷脸呵斥。这首曲子名《风雪别》，是多年前我与霍朝云在秦淮河初见时弹奏的。那时霍朝云受太子炎迫害，流亡在外，因这首曲子，他与我相知相爱。这琵琶上的红色裂痕，便是霍朝云替我挡下利剑时浸入的一滴血。我舍不下的，从来不是一把琵琶，而是与霍朝云同生共死的那段日子。可现下再看，我的执念又是多么可笑。一曲终了，我放下玉琵琶，再无半点留恋，起身告辞。等等，阿音，天冷路长，本王送你回去。霍朝云追出鸾凤殿，握住我的双手，试图暖热。我不着痕迹退后，与他保持着距离。妾身谨记王上刚才训斥，不敢与君同辇，僭越造次。话毕，我绕过霍朝云的不撵，朝碎雪斋走去。只听身后之人追了2步，又被内侍叫住：“王上，不好了！栾妃娘娘从谷上跌落了。栾儿伤了脚，可把霍朝云心疼坏了，每日必得亲自抱着她沐浴更衣，伤筋动骨100天。霍朝云看不得栾儿喊痛，命太医在1个月内治好她的脚。太医为难地写下一个药方，其他都没什么问题，只其中有味药材是我每天喝的安胎药不可或缺的。霍朝云让太医给我请过平安脉，确认腹中孩子无恙后，再无犹豫，停了王后的安胎药，先紧着栾妃的伤医治。各种赏赐如流水般送入鸾凤殿，宫中多年的老人都在感叹，上次王上这般大肆宠爱一个女子，还是册封王后时。王上糊涂啊，陪他打下半壁江山的，分明是王后娘娘。我浑不在意。此时郑贵坐在听雨阁，跟着僧人诵经，为腹中第3个孩子祈来世之福。台前供奉的观音像，是3年前我为霍朝云试毒昏迷不醒时，他3步一跪，亲登1080级台阶，至五台山顶请来。若菩萨再度显灵，只愿我的孩子来世不要生在帝王家。我吃力地叩拜，正要再拜，一群内侍不顾僧人劝阻，闯入听雨阁，用红布裹起观音像，就往外抬。站住！谁准你们在此地放肆，亵渎菩萨？见我挡在前面，内侍对着眼色，到底没敢硬闯。却在这时，我身后传来霍朝云的声音：“是本王的意思。”我转过身，紧抿着唇。霍朝云再愚蠢，也不至于毒神，我等他一个解释。菩萨能保平安健康。顿了顿，霍朝云眉眼间露出压不住的喜气。栾儿有喜了。护甲深深刺入我的血肉，我像感觉不到疼，面上仍旧带笑。恭喜王上。曾经，霍朝云在我初次有孕时，也曾惊喜地贴耳在我腹部，急切地想听一听孩儿的声音。可也是他亲手给我灌下堕胎的红花，又用秘药催情，强迫我一次又一次怀孕。他说过我比江山更重要，后来却用我2个孩子的命谋求江山。这辈子我都不可能原谅他了。霍朝云察觉到我眼中的疏离，主动上前，将手贴在我腹部。怎么这样凉？太医不是说孩子一切安好吗？我扶开他的手臂。许氏站在阁外，吹了冷风，妾身无妨，先行告退。霍朝云想起些什么？今天是15，晚上本王会到碎雪阁，阿音，记得多备2道菜，你知道本王喜欢吃什么？我脚步微滞，却并未回头。碎雪阁没有小厨房，只怕慢待了王上。这一晚，京城的初雪悄然而至，皇宫的长街上少有人影。我虽然不想霍朝云来，但他是王上，是这座宫殿半个天下的真正主人，我又何曾真有拒绝的权利？娘娘，这菜都热过3回了，王上还会来吗？宫人躬身在侧，小心翼翼询问。桌上几样简单的菜色已经彻底冷却。我无言端起茶杯，饮一口，寡淡无味。
给本宫温壶酒吧。至于王上，他不会来了。离太医预计的生产时间余了1日，霍昭云已急成热锅上的蚂蚁。哪怕太医打我腹中胎儿一切安好，霍昭云仍要求每个时辰请脉一次，生怕出现变故。偏偏就在这个节骨眼，西南王的使节求见霍昭云。西南地形险阻，多虐瘴，素来不被中原诸侯看在眼中。但霍昭云意在江南，若能与西南王联手，未尝不是上上之策。因此，霍昭云用最高规格的宫宴接待了使节。作为王后，我也必须出席。碎雪阁偏远，路上耽搁了些时间。等我进殿，正好看到使节朝站在霍昭云身边的鸾儿行礼。西南使臣见过王后娘娘。不怪他错认，自古以来在宫宴这般正式场所，都是帝后一同出席。更何况鸾儿身上穿着的还是我的凤冠霞帔。我跟鸾儿身量不同，她穿上这般服帖，必然请人重新改过。霍昭云还真是事事都宠着她。反倒是我以为霍昭云此次招待西南使节不应太过高调，此番前来穿得素净了些。使节回头看我一眼，躬了躬身，并未重视。但霍昭云的随意投来的目光，再无法轻易从我身上移开。我知道，当气血回流母体，腹中的胎儿慢慢死去，我的容貌也正在恢复。我今日穿的青裙，也很像与霍昭云初见之日那件。直至内侍提醒，他才回过神，走下2级御阶，向我伸出手。本王给你介绍下，这位才是。我无视了他的手，和鸾儿得意的眼神，到他们下手入座。霍昭云的动作僵在半空，宫人机灵，宣布开宴后，他才被鸾儿拉着坐回去。霍昭云看似与使节相谈甚欢，但目光总是不时扫来，显得漫不经心。而鸾儿找到机会，端着酒壶来到我的坐席前。姐姐，是王上说嫔妾穿这身衣裳好看，非要绣娘连夜改好尺寸，哄嫔妾穿来的。嫔妾也是后来听宫人说起，才知这是姐姐当年册封王后的吉服。这就是王上的不对了，嫔妾区区妃位，如何当得？姐姐你说是不是啊？我没接鸾儿递来的酒，自顾自夹菜。碎雪阁每日饭菜都是从御膳房出，路远送到地方，大多都凉了，口感极差。像这么热乎的好菜，真是有几日未曾吃到。若非霍昭云开口，我都没注意鸾儿一直举着酒杯，未曾放下。爱因，鸾儿真心与你交好，难道你就没有一丝容人之量？我重重将玉柱拍在案上，将鸾儿吓得手一抖，杯中的酒溢出大半。对面使臣也挺快看起热闹。在霍昭云警告的眼神中，我站起身，接过杯子，将剩下的酒一饮而尽。这是甜酒酿，孕妇可用，但才喝下，我便觉腹中有些不适。我心知离诞下死胎的时间不远了。见霍昭云被使节拉回注意力，我上前一步，在鸾儿耳边轻语：妹妹区区妃位，自然当不得王后吉服。不如你现在就去跟王上说，废掉本宫，封你为后。鸾儿一时间脸色也不太好。他纵然专宠骄纵，也知道哪些事不可为。比如天下人皆知，霍昭云在册封我的诏书中，曾写明了永不废后。纵使他穿上王后吉服，还是名不正言不顺。可我刚才跟他说的，却都是真心话。这个王后当得好无趣。既然他喜欢，我让了又如何？但终究，这不是我能决定的事。酒过3巡，我腹中不适越发强烈。就在我准备先行回碎雪阁时，使节带着醉意，指向霍昭云身边的鸾儿。臣听闻，贵国王后曾是秦淮河上第一花魁，除了一首琵琶技惊四座，尤擅响击舞，当得西施之名。不知今日臣能否有幸一观？不等霍昭云开口，鸾儿再次抢先答复：大人，这次是您眼拙了，嫔妾蒲柳之姿，不及王后娘娘风华绝代。鸾儿起身恭敬向我一礼，露出得逞的笑。这位才是我朝的王后。见使节来了兴趣，霍昭云有求于人，断然不会让他扫兴而归。可他还有顾虑，迟迟没有下令。鸾儿善解人意，大人有所不知，姐姐还怀着身孕，只怕不太方便。使节脸上难掩失望，原来如此，是臣莽撞了。无妨。
霍昭云突然开口，让所有人都吃了一惊。只有我重新放下筷子，等着霍昭云的命令。阿音，使节远道而来，是贵客，你且舞衣曲罢。末了，他还装模作样地补充了句：尽心即可。我换上舞衣，孕妇已不明显。前2年战事吃紧，霍昭云无心赏月，我也有几年不曾起舞。当木屐踏在地板上的清脆声在大殿响起，霍昭云看得如痴如醉。被使节孟浪的叫好声惊醒时，他目中闪过一丝杀意。而此时，我后背被冷汗打湿，已到强弩之末。每次击击，我都感觉自己身子轻了一分。正咬牙撑着，却听高台上内侍惊声尖叫：血！王后娘娘在流血！我停住动作，站在大殿之中，有一瞬迷茫。明明是我亲手杀死了这个孩子，为什么失去了还会难过？阿音，霍昭云的袍角被轮儿压着，他着急起身，一个趔趄，险些从御阶上滚下来。但此刻他根本顾不上君王的仪容，连滚带爬扑过来，将我抱起。宣太医，快！阿姨，你别吓我，你不会有事的，我们的孩子也不会有事的。霍昭云一路将我抱至最近的章华宫。我因为失血过多，昏睡过去。再醒来，就听到霍昭云震怒：一群庸医！王后不过献了一支舞，怎么就会伤到腹中孩子，生下了死胎？说今日不给本王一个说法，你们9族的脑袋一个不留。才诞生死胎，这屋里血腥气本就重。霍昭云还不管不顾拿砚台砸烂了一名太医的脑袋，血从屏风外淌进来，当真刺目。而那名太医碰巧是最后为我诊脉的一个。霍昭云不相信，即将瓜熟蒂落的气运之子怎么会说没就没？他怀疑太医中混入了敌国细作。在沉寂了一炷香后，太医们纷纷开口：回王上，娘娘是孕中忧思过重，导致胞脉失养。王上，臣也曾反映过，孕期需要避寒就温，但娘娘住的碎雪斋却冷若寒冬。娘娘多次小产，本就保胎艰难，臣当时也劝说王上，娘娘的药是万万不能停的。王上说的是献舞并不会伤及胎儿，但娘娘事前饮酒有活血之效，两者叠加，导致胎儿生产前便已闷死腹中。够了！霍昭云嗓音暗哑，压抑着暴怒与不甘。你们是说安音的孩子没了，都是本王的错？本王要你们这群庸医到底有何用？来人！在霍昭云滥杀无辜前，我碰翻了一旁的药碗。霍昭云急慌慌冲进来，眼眶还因为暴怒猩红。安音，你怎么样？有没有哪里不舒服的？昭云，我想看看我们的孩子。我好久没这样叫他了，因为我知道，比起当我一个人的夫君，霍昭云更想当天下之主。在我看到死胎的第一眼，泪水就无声滑落。原来我和霍昭云的孩子竟然生得如此漂亮，眉眼与霍昭云一模一样，但嘴巴像我。若能活着长大，不知有多少姑娘为之倾倒。是为娘自私，不愿意你生下来就成为被人掌控的傀儡。霍昭云甚至不敢多看一眼孩子，侧身抹掉眼角湿润。安音，我们以后还会有孩子的，本王必定让外面那群庸医给咱们的孩子陪葬。霍昭云嗓音抖得厉害，命人将孩子带出去厚葬。我强撑着坐起来，死死抓住他的衣襟。霍昭云，你把孩子还给我！是你杀我的孩子，一个2个，这是第3个，世上怎会有你这般狠毒的父亲？难道你午夜梦回，不曾听到过孩子们的哭声吗？孩子们在求爹爹饶他们一命啊！我声嘶力竭，状若修罗，将霍昭云吓得跌坐在床侧。不是我也不想的，立太子的诏书我都写好了，我要把打下来的江山都留给我们的孩子。阿音，你相信我，不管我有再多女人或者孩子，我最重视的只有你。国师回朝了，他定然有办法，你等我回来。等霍昭云失魂落魄地离开章华宫，我沉下眸子，平静擦去泪痕，再无刚才质问霍昭云时的疯狂。看着面前绝不该出现在这里的人，我淡淡开口：我对霍昭云彻底腻了，安排一下，接我走吧。国师平日在献隐封闭室，上次霍昭云登门拜见，
得了气运之子的预言。而今国师回朝，带回新的预言。国师预言，王城内出现了一名祸国妖女，不仅会害霍昭云江山尽失，还会让他死无葬身之地。霍昭云已是草木皆兵，竟将王城内符合国师预言年龄的200余名女子全部吊死。原本热闹的王城，户户门扉紧闭，形如死城。而南边的秦军率先撕破停战协议，跨过黄河，5天连下2城。霍昭云岸上的军报奏折堆积如山，可他置之不理，陪我在张华宫养身体，同时同寝，就连我的药他都要先尝尝味道。鸾凤殿每日遣人来3回，鸾妃娘娘今晨忽觉头晕目眩，吃不下饭，想请王上去看一看。鸾妃娘娘午睡梦魇惊醒，心口疼得厉害，想见王上。鸾妃娘娘，霍昭云初时还回3个字宣太医，直至对鸾儿耗尽最后的耐心，干脆命他禁足，河宫上下不准随意进出。我知道霍昭云躲在我这里，实则是害怕了，怕自己双手沾满孩子的鲜血，到头来却一场空。当我试探地问他与秦军战事胜负如何，他仍在粉饰太平。你放心阿音，只要处理了国师口中的祸国妖女，我们的江山便可无恙。本王一定会让你做天下最尊贵的女子。这话几年来我听到耳朵长茧子，也说不准王上到时又心仪了旁的女子，她们怎么和你比？霍昭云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用力地抱着我。本王这辈子只认怜以你一人为妻为后，100年之后，我们也要合葬在王陵，我们的孩子会编撰史书，颂扬我们的爱情。爱情？我自嘲一笑。古有天子爱美人，不爱江山，可妾身在王上心中连半壁江上都比不过，这也算爱情？联姻？你近日怎的总这般同本王说这些气话？本王怜惜你刚失去孩子，不跟你计较，可你越发没有规矩，竟还敢妄议本王的江山，难道你已经不爱本王？霍昭云突然变了脸，攥着我的下巴，试图从我眼中寻得一丝爱慕，可我却如一潭死水。雷霆雨露俱是君恩，妾身自会谨记心中。霍昭云完全没料到我会是这个反应，他愣了好一会儿，最后拂袖而去。联姻，你且看着我如何夺得天下，到了那时，总有你来求本王的一日。传旨，王后禁足碎雪斋，无诏不得出。可惜霍昭云不知道，这一天永远不会到来了。为提振军心，霍昭云御驾亲征。从前无往不利的对策，如今在战场上处处碰壁。一支秦军绕后突袭，兵临城下，逼得霍昭云不得不回防。就在这时，国师终于算出祸国妖女就在王宫里。王宫内符合生辰的女子只有我和鸾儿。夜里我正睡着，又梦见孩子在哭，那声音令我肝肠寸断。猛然惊醒时，发现昏暗中有一人正坐在床边。大胆！我反手要拿藏在枕下的匕首，却被那人轻松制住，死死压在床上。这么暧昧的距离，也终于让我闻到男人身上熟悉的味道。霍昭云抱着我，开口就是掩不住的疲惫。国师说你和鸾儿有一人是祸国妖女。阿音，这世上我只信你，只要你发誓一辈子爱我，我立刻派人给鸾儿送去鸩酒。从今以后就只有我和你，好吗？霍昭云的话让我再一次见识到他的凉薄。鸾妃腹中还怀着王上的子嗣，那又如何？他区区一个继子，也配生下本王的孩子？君王的宠爱果然才是这世间最不靠谱的东西。我嘴角挂着讽刺，王上别忘了，妾身也曾是这样的卑贱的继子。不，阿音，本王不许你这么说自己。霍昭云急切地吻在我唇上，在这种事上他向来莽撞，从前因为我爱他才纵着他。我咬破霍昭云的唇瓣后，他的巴掌紧随其后。这是霍昭云第一次打我，察觉失手，他面上又浮现抹愧疚。本王，我不是故意的，阿音，你原谅我。我将散乱的发丝撩到耳后，毫不在意地暴露出自己的伤痕。妾身怎敢怨怪王上？妾身只是……我盯着霍昭云的双眸，未曾错过他的慌乱。
不爱王上了。不，这不可能。霍昭云扯下床幔，将桌案掀倒，他拔出丢在地上的长剑，抵住我的咽喉。你再给本王说一遍。我拉上滑落的衣衫，十分平静，妾身说不爱王上了。剑尖刺破血肉，带来尖锐的疼。霍昭云眼眶有泪光划过。你再说一遍。我跪坐而起，握住晃动的剑尖，任鲜血自手腕蜿蜒而下。我说，莲因不爱霍昭云，再也不爱了。你听明白了吗？随着当啷一声，霍昭云丢了剑，背过身整理着他的情绪。我自穿戴整齐，静静等候他的处置。王上，也要给妾身赐一杯鸩酒吗？我等了许久，未等到霍昭云开口，直至烛火蓦然亮起，晃到我的眼睛。等到撤去遮挡的手臂，再看面前的男人，他已不是刚才脆弱的霍昭云，而是断情绝爱的君王。莲因，本王不会赐死你。西南王已经答应出兵援助本王，条件是……霍昭云唇角的血痕带着残忍。送你去和亲。一时间，我像失去所有气力，瘫坐在地。鸾儿被封贵妃那日，霍昭云同时纳了100名美人充实后宫，并昭告前朝后宫，往后连氏并重去行宫将养，6宫管理一并交到栾贵妃手中。与此同时，西南王使节一行，缓缓出了王城。我坐在最精致的那辆马车上，一件一件将霍昭云送到耳当，玉镯摘掉，扔出窗外。这可是上等的羊脂白玉，往后扔了实在可惜，不如赏给小的。小的家中上月刚添了一个女娃娃，正需要备些嫁妆。使节骑马，半行在窗边，看着被马蹄踩碎的玉镯，肉疼不已。我横他一眼，你叫我什么？使节谄媚一笑，立马改口，永明公主万安。小的以800里加急，将公主拿到的行军图送给君上。君上正在都城为公主殿下举办盛大的接风和认亲。不等使节说完，我一把拉上帘子，淡淡说了句我累了。从来都没有什么西南王使节和元首，外面这些都是秦人。在我幼年时，中原战火频发，我与亲生哥哥失散后，沦落到秦淮河卖艺。我哥哥连城入了老秦王麾下，从军多年，后被赐为李姓。哥哥在秦军中威望甚高，在老秦王的几个儿子争储君之位时，哥哥夺下半壁江山后，率10万兵士逼宫，顺利继位。他与霍昭云签署停战协议时，一眼将我认出，便派了细作带药蛊接近我，允诺我公主之荣，只要能帮他打赢最后一场仗。我很清楚，李连成已经不是我记忆中的哥哥，他和霍昭云一样，现在都是王。等到了秦都城，我也会像对王一样对他，如此方可换来一世平安。霍昭云最终还是押错了宝，当他在战场上节节败退，困守王城的栾贵妃顶不住压力，命人开城投降。他还亲手剁掉了霍昭云的孩子，以表投诚的决心。而霍昭云听闻王城失守，气到当场吐血。在腹背受敌的情况下，不到1月，他便沦为秦军的阶下囚。霍昭云坐囚车进秦都城游街示众时，我就坐在临街的茶楼上，遥遥望着，看昔日骄傲的少年君王被千人唾，万人骂。永宁若觉得还不够解气，孤命人再溜霍昭云几圈。此时坐在我对面的就是秦王李连成了，他更像父亲，眉眼粗犷，却心思细腻。还好，我的回答模棱两可，并未在秦王面前流露多余的情绪，徒增猜忌。直至秦王回宫，我才放开茶杯，看着被烫红的掌心发呆。我倒是情愿霍昭云战死沙场，马革裹尸，而不是在秦军将领口中听到我的名字时，也要跪地祈求再见我一面。秦王白日对霍昭云的折辱，大大提高了秦人和秦军的信心，而他说到做到，晚间派人将我带去死牢。看到我来，霍昭云第一时间拉下囚衣，遮住变形的双腿。啊，阿音，你来了！我愣在原地，有些不敢认。明明白日里远远一眼便能认出，此时离得近了，反倒陌生起来。霍昭云的头发被火烧得毛躁，身上又脏又臭，最可怖的还是那双腿。秦王为羞辱他，提出并骨之刑，
霍昭云只要熬过去，就能见我一面。可挖去的又何止几块骨头，还是一个君王的尊严。我不明白，霍昭云因何要做到这个地方。如果你输得不甘心，那我告诉你，行军图是我送给秦王的。我知道，秦王是你失散的兄长，你帮他再正常不过。霍昭云并未诧异，来这里之前他就知道了。想到白日秦王问我是否解气，答案其实就在我心底。不够，一点都不够。我面无表情上前，霍昭云从牢房中爬过来，向我伸手，却怎么也够不着。此时我眸中难掩憎恶。知道吗？我和你的第3个孩子，国师口中的气运之子，是我亲自用蛊剁掉的。我毁了你霍家的江山，你一统中原的大业。现在，霍昭云，你告诉我，你为什么还要见我？霍昭云动了动嘴，好半晌才发出声音：应该的，你恨我是应该的。我对不起你，对不起孩子，我被野心蒙蔽了眼睛。直到你离开那日，我才发现，我可以没有江山，但不能没有你。安音，你原谅我好吗？只要让我留在你身边，哪怕做猪做狗，我甘之如饴。看着牢房里卑微到尘土里的男子，我突然觉得很好笑。霍昭云，你凭什么觉得我王兄会放你一条生路？我也没有那么大的脸面替你求情。霍昭云迎着我的冷漠，双眸却盛满火光。秦王允诺我，只要我接受宫刑，就可以永远留在你身边。安音，为了你我什么都愿意做，只求你不要嫌弃我，好不好？看着这样的霍昭云，我闭了闭眼，从袖中抽出一把匕首，丢在他面前。霍昭云，你在我这里已经没有任何机会了。我拿出帕子擦了手，盯着霍昭云，一字一字扑灭他眼中的火。你还不如去死，碎了我心意。直至霍昭云心如死灰，我转身离去，头也不回。翌日，秦王派人传信，霍昭云在狱中发疯，总说有孩子的哭声，在天亮前承受不住折磨而自尽。霍昭云不知捅了自己多少刀，每一刀都充满悔恨。他的尸身被丢入乱葬岗，遭野狗抢食，也正应验了国师那句预言：死无葬身之地。清明日，雨纷纷，我抱着琵琶上船，在秦淮河上又奏一曲《风雪别》。有些缘分，或许从相见那刻，离别便已是命中注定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个故事再见。